又干啥呀？穿衣服走。干啥去？看病去吗？有病就看，你不咳嗽吗？看不出来吗？看出来啥呀？我是兽医呀，看出来。你这玩意儿除了大夫谁能看明白？面膜，面膜就说面膜呗，沟通有这么费劲呢？你这。要啥？抹脸的拿来，这死我床上。没有了，没有拿新的呀？新的搁哪呢？搁那抽屉里呢吗？打开呀，正好给你也抹点儿。瞎抹啥呀？我不抹。这是珀莱雅红宝石套装，里边都是贵妇级别的抗老成分，还瞎抹。那给我来点吧。这个水它是精华水的质地，涂起来很舒服，而且一下就吸收了，挺凉快。还有这个乳很好推开，润度刚好，一点也不粘，用完脸看起来很有光泽感，摸起来还是 QQ 弹弹的。一会儿还得熬夜追剧呢，我也得用上。第二天起来脸还是饱满紧致的，没那么垮。你看我那法令纹是不是没之前那么明显了？那我再来点吧，我老得快呀。你真去看看吧，你嗓子好像不好。你干啥去啊？出去吃，你就搁这吃呗。吃2小时都没吃完，真闹腾，你真是。